项羽对线狂铁，一分钟不到被狂铁拿到一血，然后就是疯狂杀戮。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啊，我是小龙，我又来了。这几天啊，我看有小伙伴们评论是说啊，玩项羽要出传肉啊，还有的说啊玩打野，真的是玩什么的流派的都有啊，就是百花齐放啊。我这一边啊还是习惯的啊，像路那个项羽对抗路带闪现啊，这一局是王者几星我忘了啊，反正是王者局吧，然后跟狂铁对战。狂铁的话啊肯定是打不过的，看到没有，他这个伤害加上这个回复啊，你项羽拿什么跟人家打，对不对？但是越是这种打不过的啊，越能激起我的挑战的欲望。好，这一把赢定了，兄弟们，看似我被他拿到一血了，对不对？实则啊，他这样做的话就能让我认真对待他了，他的日子就不好过了啊。拿我小龙项羽的一血的人啊为数不多，你算是一个。这样的话啊，咱不能跟他对线了，只能去寻找别的路那个的资源啊，路的优势。好，这边撞的安琪拉二技能减速 AA， 再 A 一刀啊，没有死。这边啊没有死，咱就快速回到线上。哎，我知道你在这儿，我推到两个，怎么说？哎，我 A 一刀，二技能，我再 A 一刀，我再 A 一刀，你这不就好起来了吗？我说了，不要让我认真对待你啊！两分钟两个人头，我怎么好意思呢？那咱这边啊，再把上路兵线运营一下，趁他没有复活啊，把兵线快速收掉。然后打和血啊，咱现在啊快五级了，然后有红双 buff 在手，快速把和血拿掉之后绕一圈啊，继续回线上。嘿，看见了，怎么的，要不要来试一试，看我放 luck 露露的位置啊。嘿，我上了，我直接推，那你这就留下吧兄弟。哎，荆轲过来了，给我吓一跳，我回推直接推死啊。你叫人，我们这边也有人啊，谁怕谁呀？说一句实话，刚刚荆轲的出现着实让我意外啊，打乱了我的节奏。不过问题都不大，哎，荆轲，你想干什么？荆轲，我有大招，这荆轲死了，兄弟们，你们信不信吧？不要挑衅我啊！三分钟三个人头了啊！好，加满血回家出来，哎，小狂铁还在上路。这边把兵线一技能推到一块啊，用二技能普通攻击快速收掉。然后蹲一下看他的位置啊，他应该是去中路了，有可能啊，给队友一个信号。这边小心一点啊，哎，在哪儿呢？元哥啊，一技能推到之后，一个大招秒掉元哥。这个狂铁原来是去打他们家霸，打他们家野怪了。这边回推过来，嬴政不要害怕，嬴政啊，他想杀嬴政，狗急跳墙啊，对不对？荆轲来，哎嘿，先放你一马啊，咱现在没有大招，对不对？就算给你拿到一血又能如何啊，你不中用啊兄弟们，兄弟呀、啊、四分钟左右五个人头了，哎，有的小伙伴们就会觉得啊，我的对抗路被单杀一次之后一直就是被单杀，一直就被压着打，但为什么你的对抗路会这么强呢，还能反败为胜啊，然后反超现在啊还拿了五个人头啊，这让我告诉你为什么啊，这就是游走的看小地图的优势。好，这边队友遭遇，我来支援啊，晚来一步，这边闪现拉开快速啊，打不了，对方好像有两三个人的，
像这种打不了的时候啊，就不要犹豫，对不对？下路啊，我方三个人把他们两个人杀掉了，我这一边只要把兵线稳住就行了。狂铁趁我不在啊，偷偷摸摸的啊，把我家防御塔拆掉了。我这边过来，他要跟我打一打，这边我感觉还是打不过他的样子啊，咱先封紧守护。我等队友来，我勾引到位，一推推到塔下，一个大招 A 一刀，又被我玩死了。这家伙很莽啊，比我还莽啊。玩这个游戏吧，还是需要一定的智商的啊，有的智商低的，对不对？就像这个狂铁，我就感觉脑子不是太聪明的样子呢。因为我看小地图，队友过来了，对不对？其次，他不可能一套把我杀掉的。他的狂铁这个英雄我非常熟悉啊，他的伤害，对不对？我只要留一个一技能，随时都能跑。哎呀，这边中路被切，那个鸟这边有危险，跳下来跟吗？不跟了啊，保护一下他，保护一下他啊。荆轲可能，果然有人过来 ，A 一刀收掉，荆轲过来一个大招，先把荆轲留住 ，A 一刀，我推，看能不能直接杀掉荆轲啊？哎呀，杀不掉，大招跑了。这边，队友包一下，消失了，算他跑得快啊。看到没有？咱知道啊，打野这边会有危险，提前就做好了预防措施啊。这狂铁又上头了，又上头了啊！你这不是作死吗，兄弟啊，你这个逃跑的路线就相当于是在送人头啊。这么强势的一个边路霸主狂铁被你完成了这个过街老鼠似的啊，人人喊打，人人见的都追着跑，很显然跟我小龙的狂铁比的话还是 差点事儿啊。好，这边纳克路又在搞事情，咱跟这边过来啊，看对方追不追。安琪拉、马可，兵线不好啊，回线，回家守一波兵线。好，看他们上不上啊，不要急，一定得后发制人啊，不要先发制人。这一边有连体啊，连体的坏处就是什么呀？就是打不起团子，知道吧？留不住人。要有牛魔那种辅助的话，就容易打团战一点。连体的话，好处就是伤害高啊。等一下啊，不要急。这狂铁又带线啊，他知道啊，我去他，我打不过他，知道吧？杀狂铁还真就。得需要一两个人啊！荆轲也在这附近，不行不行，我这兵线不行啊，兄弟，我得守一下这个兵线了。你们不要冲动啊！射手死了啊、这一波漂亮漂亮漂亮，一换四，看样子啊，已经被打崩了对方前期，对不对？我这个节奏一带起来啊，对方。直接就感觉崩了呀，这样的话就很舒服，队友都还是比较会玩的话，你就能轻松不少。看有没有人来守啊，算了，我感觉有危险，然后把中路这个兵线收掉。啊，别看现在啊十分钟不到，19-9啊，还不好说呢。荆轲在打南，对方的人都过来了。马可这一边我想一闪，但是位置太远啊。我一个是一技能，一个大招，对不对？带着马可，荆轲也死了，没有切得了我方的后排。荆轲感觉太难了，他说我一个人得切对方后排啊，你狂铁对不对？你不知道在干什么，对方的后排我一个人切得掉吗？元哥这是干什么？这元哥这气急败坏啊，狂铁从始至终啊就跟对抗路干上了，
就是加没了不要紧，对抗路没了不行，对不对？你这不就一波了吗？兄弟，你这个时候回来就是找死啊。这兵线进来怎么说，往后拉，推推空了，哎，闪现拉开荆轲过来，一个大招秒掉荆轲，哎，这个伤害兄弟们了解一下。哎，我准备要把狂铁拿掉的，但是今天安琪拉又来了，我的天哪，太尴尬了。安琪拉不来狂铁死了，我玩死他，兄弟们。好，这边我们不在啊，打野把龙单吃了，这样的话也不亏。好，复活出来把上路兵线操作一下啊，兵线不好，不能让人把家给偷了呀。好，操作完兵线之后跟队友汇合。哟，那边好多人啊，兄弟们不要冲动，稳住。完了，打野死了。好，这边一晃二还是可以的，荆轲绕后了，他想干什么？这边先不管他啊，龙已经到了，咱直接拆。安琪拉、啊、这一边这个龙我估计扛不住啊。大龙好像在下路吧，对，大龙在下路，他放的是在下路，那咱这边主攻下路就行了。哎呦，还好啊，没被切掉。三个人，这边咱也是四个人。哎，马可想青龙，一个大招差一丢丢，哎，瞬间就秒掉了，把他们的基地啊。这一把啊，辅助和射手都还是会玩的，所以啊，只要队友有那么一两个两三个会玩，这游戏赢起来就非常的之轻松啊。九星银牌坦克应该不是我的 MVP 啊，前中期应该是我的，后期的话应该是孙尚香的啊，毕竟有一个小明跟他加伤害嘛。好，兄弟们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关注哦。